今天我将带来一个在马股中一个非常不一样的上市公司。既然我们已经换了首相，所以今天我们也来换换口味，不说私营公司，而来说说国营上市公司，看看他们到底是否真的像我们的刻板印象一直亏钱，还是它其实很赚钱呢？不想错过就记得把影片看到最后哦。嗨，我是乐学，欢迎来到频道和我一起快乐学习吧。这频道主要分享一些投资理财的资讯，如果你喜欢这类型的影片，就一定要点赞、分享和订阅哦。当然也不要忘了把那个小铃铛打开。我有一个问题想问问大家，有什么东西可以让到你的生活甜甜的？没错，就是看我的影片，还有我们今天要分享的 NSM Malaysia Holdings Berhad， 股票代码为 NSM5202， 全马最大的糖厂，旗下的产品也就是马来西亚家家户户都非常熟悉的 Gula Pride。 而除了卖白糖，他们也是有各式各样与糖相关的产品，如红糖、砂糖、糖浆等等的产品。而他们除了卖给你和我，也卖给工厂，如 Coca-Cola、 F&N、 Tesco、 酒店、 Nestle 等等与食品领域相关的公司。 NSM 的前身相信很多人听过这个故事，也就是有着亚洲糖王的称号过贺年的公司，而于2009年被 FGV 全面收购，然后2011年以 NSM Malaysia Holdings Berhad 上市。那么听到这边，为什么 MSM Malaysia Holdings Berhad 被我说是一家国营公司呢？那是因为 FGV 是被 Lembaga Kemajuan Tanah Persekutuan， 也就是 FELDA 所拥有，而截至2021年3月25号的数据， LKTP 是间接拥有了大约 66.288% 的拥有权哦。NSM 旗下是有三家糖厂，分别是 Pride Penang、 Chuping Perlis 和 Tanjung Lasa Johor， 但是 Perlis 的糖厂于2020年的6月停止运作，所以这把 NSM 的年产量带到了一年大约2 million 的 Megaton， 排在全球第8的位置哦。马来西亚市场的用糖规模是在一年大约 1.5 million Megaton，而他们供应了全国的 60% 产量，也就是供应大约900,000的 Megaton。那么不知道你会不会好奇，到底是国外市场比较好赚，还是马来西亚本土销量就够他们吃饱喝足呢？那么我们就要明白白糖在全世界到底是个怎样的东西了。我们是可以看到全球的白糖交易量是在年均20到22 million megaton， 而我们可以看到马来西亚是供应了世界大约242,000 megaton， 而 NSM 就包揽了当中的233,000，主要出口国为越南、中国、新加坡、韩国和纽西兰。而 NSM 与其他国家所生产的糖的优势，也就是他们所生产的糖可以说是品质相对的高， Pore Percent 高达 99.6， 也就是 Polarization 糖的纯度。除此之外，我们会看到 NSM 的主要地区在未来对于 Refined Sugar 的要求都是在上涨的哦。当然讲到明，也就是马来西亚业务还是 NSM 的主打市场。诶，那么讲到这边，不知道你有没有看到一个好奇点，两家厂的总生产量可以达到大约2 million megaton， 但是马来西亚本土销售是900,000，而国外的销售量也就大约235,000，那么剩余的910,000 megaton 呢？那么也就是得说到 NSM 目前所面对的一个问题，也就是 Johor 的工厂目前也只是运作在大约27到38%，而这也大大提高了运行费用。当然主要原因是因为 Johor 的工厂是新开张，当然这也同时代表了他们是有能力与空间提高产量来出口。 NSM 也设下了一个出口2021年350,000 megaton 的目标，而这将会是一个 25% 的增长哦。所以简单来说，他们可以生产很多糖，但是他们目前没有供应这么多糖。那么讲到投资一家公司，也就得看他们到底赚不赚钱，对不对？我们是可以看到在2020年 NSM 是亏了71 million， 而2019年也亏了大约300 million， 但是自2020第四季度公司也开始由亏转盈，而在2021第一季度赚了31 million。 那么为什么公司先前会亏钱呢？其实也要回到我们一直在讲的主题，也就是疫情。疫情大大减少了用糖量，我们不能出去妈妈，电打瑞也少充了几倍，我们没有出去用餐，糖的使用率就大大减少了， NSM 收入间接减少。当然除此之外，就像前面说的，由于 Johor 的厂是新开的，由于产能还没有达标，所以目前也是处于亏钱的状态。
那么公司由亏转盈是不是因为情况有所改变呢？最主要原因也就是因为 ASP Average Selling Price 上涨。我们去看到糖的价格在过去的18个月都是在上涨的趋势，卖给工业与出口的价格分别上涨了 14% 与 5%， 而且由于泰国与巴西目前面临干旱，他们的糖产量也大大减少了，这也让 NSN 有可能可以在近期出口更多的糖哦。还有一个很有趣的点，也是糖价跟油价的走势是非常相似的，那是因为糖是从甘蔗提炼出来的， Ethanol 也是从甘蔗提炼出来的。如果油价贵，巴西的甘蔗种植商就会更倾向于把甘蔗用来提炼 Ethanol， 糖产量就会下降， Supply and Demand， 糖价就会上涨哦。所以虽然本土消费减少，但是由于提高的价格与出口，间接为 NSM 由亏转盈。当然如果我们看接下来这个图，我们会看到与其他地区比较，马来西亚的糖价与其他国家比较是相对的低。如果全球糖价继续攀高，也就代表出口与本地价格有在增长的机会哦。那么除了价格提高， NSM 还有什么值得我们注意的东西呢？其实也就要说回他们目前的转型计划。我们是看到他们有意提高在马来西亚的市场达到 65%， 因为根据 Kantar 的报告， Gula Pride 这个品牌在马来西亚人民的心中是排名第三的品牌哦。除此之外，他们也在提高运行效率来降低成本。Johor 的工厂将服务马来西亚东部，而 Penang 的厂将服务北部，来减少运输费。而讲到 Johor 的厂，我们都说了嘛，他们目前的使用率是相对的低，所以我们是看到了 Vilma 近期是有意部分收购 Johor 的糖厂，而 Vilma 也就是全世界第三大的糖厂公司，也就是郭鹤年家族的公司。其实这次的收购如果成功，是会提高 Johor 工厂的使用率，因为 Vilma 能部分使用它。而 NSM 对于2021 Johor 工厂的目标是使用率提高到 50%。 当然我们可以看到马来西亚本土消费几乎是处于饱和的状态，所以提高出口也就是 NSM 的目标之一哦。当然讲到糖这个东西，其实它是一个很特别的东西，在一些国家它是一个 strategic commodity。 怎么说呢？通常一个国家政府会确保他们自家国家的糖需求可以完全被本土糖厂所供应，不需要依赖进口，而我们可以在马来西亚看到这个现象，所以间接说明了 NSM 要大量出口糖不是不可能，只是会被其他国家的条规所限制。还有一个值得我们关注一点，也就是截止3月31号的数据，他们的每股净资产是在20.30，而截止8月22号的股价是在10.52，当中就有70%的差价哦。如果他们与 Vilma 的卖场协议真的通过，将会让他们获得 disposal gain， 间接提高盈利哦。好吧，就让我来做个小小的总结吧。 NSM 这家公司的生意可以说是非常的稳定，需求端他们有很大的护城河，也就是本土的消费，只要糖价持续增加，运营有效率提高，相信他们的生意应该会维持在盈利。当然投不投资也就看你的投资策略了，这并不是一个成长型的公司。如果你会投资这家公司，可以在下面打1；不会投资可以在下面打2，同时间也可以分享你的看法哦。我做这视频主要想要去了解糖的公司，并尝试去看看国营公司值得我们投资吗？如果喜欢看到更多这类型的影片，可以在下面留言区告诉我哦。当然要记得投资需谨慎，独立思考很重要。如果你兴趣开一个马股账户，可以在下面查看 M+ 新棒安霸加价的连接，最低收费只需要从 0.058% 起。如果你觉得影片对你有帮助，可以帮我分享出去，也不要忘了点赞和订阅。不想错过我下期视频的朋友，可以把那个小铃铛打开。我们下期再见，拜了个拜。